各位老师您好，我是观光与休闲事业管理系刘芳明老师。今天来就勤教力学提升学生学习成效课堂经营策略来做简单的分享。我所教授的课程主要是应用统计，那这门课程主要是以循序渐进的方式来介绍统计的一个基础概念，那希望使学生了解统计的一个基本原理，那希望透过课程可以训练学生独立思考、分析还有判断的能力，然后从中学习到探索问题跟解决问题的方法。在教学的实施方面，我主要是采取讲授式的教学，依学期行事历来编撰教学的进度，然后我会依据学生的背景跟程度来选取适当的教材，符合理论跟实务操作并重的教学目标，配合学生学习兴趣跟程度来增修新教材。在教学前置的阶段，首先我会确定教学的目标，也就是希望让同学能够达到什么样子的一个实作的能力，怎么样的一个应用的能力，先把教学目标可以确立好，然后再进行教学的设计，设计教学的内容跟方法，最后来进行最终的决定怎么样子上课的方式。在教学进行的阶段，首先我会在第一次上课先进行安置性评量，了解学生在统计方面的一些观念，他们的基本背景如何，是不是已经有学习过，如果没有的话，那有多少比例的同学是完全没有概念的。那么这样子有助于我将来在授课方面这个授课方式的一个调整。在教学的课后阶段，我会利用课辅的时间随时来进行辅导。那因为基本上我们统计学的授课教室并不是在电脑专业教室，所以呢，如果我课堂上在利用资讯讲桌打开 Excel， 然后做一些基本操作给同学看，同学们可能不见得马上记得清楚操作的步骤，所以我会借用电脑专业教室来辅导学生进行统计软体的操作示范。那么在课堂特殊行为的处理方式，我会要求同学们一定要遵守课堂规约。那如果遇到同学们不遵守的情况之下，我会怎么处理呢？第一个，我会要求手机关静音，不滑手机。那如果同学没有办法遵守这样子的规定，那我就会让学生分享滑手机的内容是什么。在不迟到不早退的方面，那课堂规约我会要求同学们我一定上课会点名，上课10分钟后一定点名，点名不到你就是算迟到，而出席率会占总成绩的10%。那基本上你如果迟到一节课旷课一节课，我就会扣你的总分1分。那如果你旷课到10节，这10分就通通都没有了。所以希望同学们能够注意尽量能够早到，然后呢来进行提早的一个预习动作。另外在上课的时候，同学们总是会交谈或者是趴着睡觉，那么这时候呢，其实如果我们大声喝令他不准说话，其实就只能维持5分钟的效果。可能同学们在5分钟之后又会继续讲话或者是趴着睡觉，所以这时候呢，如果要使同学拉回他的注意力，最有效的做法就是让上课的时候随着上课的内容去做练习，然后要求同学当场做当场缴回。另外在上课不随意走动方面，同学们通常会养成一个坏习惯，就是上课的时候想出去就出去，想进来就进来，严重的影响到老师跟其他同学上课的一个情况。所以呢，这时候一定要在开学的第1周就禁止同学上课随意走动列为非常重要的课堂规约。那么如果这时候需要上厕所，请要求同学们一定要举手告知，如果他没有告知就准备要出去，
会严格禁止他不可以出去，一定要彻底执行，才能够建立学生上课该有的原则跟态度。那么以上是我简单的分享，谢谢各位。